目前深秋初冬的季节，在台北市其实也可以欣赏到美丽的花海。水利处就在古亭河滨公园打造出红色、紫色和白色相间的大片花海景致。这个星期六日也将会在现场举办活动。而古亭河滨公园的花海可以维持两个月，欢迎市民朋友全家大小一起来古亭河滨公园游玩拍照。来到公馆客家文化园区的跨堤平台上，往下一望就可以看到古亭河滨公园的美丽花海。公局指出，古亭花海图腾的设计来自于水波纹以及客家梯田意象，并且透过紫色、白色与粉色的天使花创作出的花海景观，也欢迎民众到场参观。大台北地区，我们假日的休闲活动哦，河滨公园扮演着一个不可或缺的角色了哈。那除了我们打造的河滨自行车道，让大家可以运动休闲以外，那我们也更希望哈，透过一些花卉啊哈景致哈，能让这一些河滨公园哈，它能带来更多的帮忙哈。水利处将在本周六日在古亭河滨公园花海地景处举办童话仙境接续幕河滨花海一波波活动，现场除了有表演之外，也欢迎民众在现场打卡上传至脸书，就可免费索取小盆花一份。在礼拜六礼拜天，我们也有一些在现场有一些打卡送小礼物，还有一些现场有一些小点心来给大家使用，那也有一些可以拍摄照片的一些元素在那边成立，那希望市民朋友多多来利用。为鼓励民众从事户外活动，水利处结合古亭花海景点规划出三条的一日游行程，让民众搭配捷运、骑乘脚踏车以及赏美食游玩古亭河滨公园周边一带，也为市民朋友增添假日新的好去处。中嘉台北新闻刘德瑜采访报道。